照它的背后呢，就是主 CPU。我们在拆这个24兆的时候，如何才能防止不把主 CPU 吹爆呢？很简单啊，其实真的很简单。先将它固定起来，先将主板固定起来，然后呢，拿镊子把这个24兆这么夹起来呢，找个地方可以夹一下。找个地方可以下手的啊，这边也固定一下。固定好了以后呢，找个地方下手呢，夹呢，这样好夹一点是吧？好，然后用直风风枪，温度开到350度左右，是吧？夹着是吧？夹着用力往上提啊，夹着用力往上提的，这，把它夹着用力往上提，看到没？这。如果说你的镊子夹不动是吧？把它做成弯钩型的镊子就可以了。这个我们工具教室里面都有啊，这里就不重复了。把它夹着往上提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呢。直接就把这个24兆拆下来了，绝对不会伤到背后的主 CPU 啊，不可能的。明确的讲，绝对不可能。接下来怎么做呢？接下来加点汗油，然后把上面的高温锡把它换成超低温锡啊，把上面的高温锡换成超低温锡。烙铁温度还不够啊，稍微等一下。烙铁温度在这种情况下，开了空调，而且下面放了板子的情况下，烙铁温度可以开高一点，无所谓啊，只要能把上面的锡从高温锡换成超低温锡就可以了啊。烙铁温度如果说不够的话呢，就加点汗油。把上面的多余的锡吸起来。好，烙铁如果说不沾锡的话呢，就把温度开低一点啊。烙铁如果说不沾锡的话，就把烙铁温度开低一点。这看到没？开低了之后它就沾锡了，是吧？烙铁温度如果说太高的话呢，就会不沾锡；开低一点的就稍微沾锡一点。这些都是经验和技巧啊。大家一定要注意记下来，所以烙铁温度很关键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找个时钟过来了，从画板上找一个时钟过来。好，找到一个啊，我们现在将时钟拆下来。好，拆下来以后呢，放到汗油里面去，然后把风扇温度调低一点，调到250度，甚至240度好了，我调240度，然后将焊盘预热一下。我刚刚把时钟摘下来以后放到汗油里面去了，所以说现在就不用加汗油了，直接把焊盘预热一下。预热好了以后呢，直接把那个时钟放过来，直接把它焊上去。每一个步骤呢都是井井有条的，这样的话呢就能够保证背后的 CPU 是绝对的安全的。焊好了没有呢？拿镊子轻轻点一下，很 Q 很弹就好了。